今天我们这个题目是由基督徒眼光所理解的道。那在讲到基督徒的眼光所理解的道的时候，第一个我们所体会也理解的道是所谓的终极实在，所以基督徒也以从一个终极的眼光来看道的问题。那么首先我们来看看什么叫做终极呢？终极也就是所谓的究竟，最终的，我们所能够想到所能够理解到最终的，那就是他。所以呢，反过来我们体会到说，原来一开始就是他，所以最终最初它是真正唯一的绝对的，这就是我们所谓的终极。那另外我们讲到实在，什么叫做实在呢？实实在在，名副其实，谓之真，是真实的，所以它就如他自己所是，所以它正就是。也因此从哲学上的角度来看，很简单，我们可以说道就是神，就是天主，或是我们说就是上帝。可是似乎这太简单来这么说了，我们还要再更多加分析其中的问题。首先，这是我们大家所熟悉的太极。老子里头说有无相生，这是太极所展现出来的两个面相。那最后甚至于有生于无，看起来无就是真正的终极。而在《易系辞》里头说到一阴一阳之谓道，所以我们当在讲终极实在的时候，那到底看起来是像这样子的二元，还是基督徒所信仰的神是三位一体的呢？这就是我们还必须要看的问题。而为基督徒也好，为西方的哲学，特别我们在讲的是基督徒所使用的士林哲学，在士林哲学里头，刚才我们听到陈德光老师，我们也讲到他是以有作为出发以及基础，所以万事万物都是源自于有，所以这个终极真实本身是有，那么存有就遇到了这一个问题。我们今天所看到的这个水壶，这个水壶是因为有水所以才可以倒出水到杯子里头来，如果一开始这个瓶子就是一个空的，就是一个无的，那怎么可能把水倒出来呢？这是让非常多的西方哲学的学者所百思不得其解的。那为什么我们在道家哲学里头我们可以说有生于无，看起来这就变成是我们大家要讨论的一个关键。所以我们来看看我们在这个关键上面以及对话的关键上面我们理解的一个过程。我们首先从大来开始讲，讲道之为大，然后顺着一二三的次序，因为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那三之后呢，是属于所谓的宇宙论的部分，我们就在此略而不谈。我们谈的是本体在一之中所发生的这些问题。所以我们首先我们看到道大于一，那这个我们从老子第25章里头，我们这个地方来得到我们的 inspiration。有物混成，先天地生，极兮寥兮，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下母。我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啊，所以我就把它叫做道吧。那强勉强说呢，就叫做大。我们在这个地方道大与道一的时候，我们会用这个强为之名曰大，以及独立而不改，我们来做一个说明。首先我们来看看道大，因为强为之名曰大，所以我们大概在传统说法里头最好的对于大的描述就是其大无外了，大到所有的东西都在它之内，没有在它之外的，所以这才叫做大。也因此我们在了解道既然是所谓终极实在的时候，它第一个就展现出它大的这一个特性。而这个大的特性，它事实上有两个所谓极致性的指涉，这两个极致性的指涉，第一个用大来消除个别性质成立的条件，比方说大方无语，大象无形，一个方形大到你看不到四个角，所以它才叫做大。也因为看不到四个角，你看不到它的边，所以大象无形，所以它就消除了所谓的小东西有边有角的这个所谓个别性质成立的条件。因此照老子的这个逻辑来看的话，只有无限才得以被称为大。
那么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第二个，它是以大来否定个别性质的相对关系。比方说，大直若屈，大巧若拙，大辩若讷。那我们看到了直跟屈，巧跟拙，辩与讷，这都是相对的。可是大的时候，大直，它甚至于就否定了这样子相对的关系，甚至于大小，我们在这个时候已经不是在讲所谓的相对之下的大小，而是在绝对的意念当中。所以极致而绝对的那就是一。但是讲到一，我们怎么样子来看一呢？刚刚先讲了道大之后，我们现在来看一的问题，也是刚才第二十五章我们在经本上面我们讲的是独立而不改。什么叫做独立？不二就是独立，而且不二就是没有他者，不然的话他就没有办法独了。所以终极的独立也就是不割，我们刚刚所看到的大道不割。如果你分割的话呢，就没有办法用独来形容它了。所以我们另外在老子的简本里头竹简，属利不害，属这个字跟独它就是一个转介假借，然后呢害这个字它有界限戒欲或是边际的意思。换句话说，独立而不害就是又是一的而又是无限的，换句话说它又是大的。所以讲到一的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就问这一个事情。那么终极实在它既然是一，它应该是化一呢或是合一呢？那在我们的教宗方济各，他在福音的喜乐圈云当中讲到一句话，他说化一从来不是合一。那化一是什么东西呢？是 uniformity， 它叫做化一，合一是叫做 unity。 我们稍微来做一下解释，什么是 uniformity。 uniform 大家都知道就是我们的制服，当我们穿上了这个学校的制服，我就不是另外一个学校的学生，所以大家没有例外。我小的时候读我们台北某一个中学，我们的训导主任常常在最后放学之前拿一个麦克风跟我们同学讲说，同学你们要出去的话，回了家先把制服换下来再出去，免得我们的同学跑到别的学区那个地方去了，讲话讲不对，做事做不对，回来就变成一只熊猫，两个黑眼圈。所以呢，这个化一它是大家都得这个样子，它是 exclusive， 换句话说就是排他性的。而我们现在来讲讲看 unity， 什么叫做 unity 呢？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USA， 我们大家知道它是一个合众国 United。 那比方说我们家在德州，我一个亲戚家在加州，德州有牛仔，所以牛排最出名，它牛排非常的好。那加州怎么办呢？那加州蔬菜水果大家都知道一级棒，那所以呢，我在德州我就一天到晚只有吃牛排吗？那吃的这么不健康，那我跟我的亲戚朋友说，对不起，这样子好不好，我把我最好的牛排跟你最好的东西换。所以呢，从此以后在我的桌上有牛排之外还有非常健康的蔬菜跟水果，我就享受它的利益。我的这个亲戚呢，他桌上除了有蔬菜水果以外，他也有牛排，他也非常的高兴，最后互得其利。如果说我的牛排换过去，他最好的东西过来了，一看啊，怎么还是牛排啊？我吃了半天还是同样的东西，那是 uniformity。 所以呢 unity 它的前提就是多元多样，而且它叫做广纳，所以叫做 inclusive。所以呢，当我们这两个字 uniformity 跟 unity 都是在讲一的时候，那么请问终极实在它所谓的一，而且是绝对的一，它应该是化一呢或是合一呢？我们今天来做一个终极实在的分辨的话，我们从四个角度来看。第一个，我们如果说哦，因为它有多元多样嘛，它应该就是 unity， 所以问题是合一或是化一的时候，我们说如果它是合一它就不是化一了。出现了什么事情呢？各位小心一点，因为 or 的问题。如果我是合一的时候，我是 unity， 我应该是 inclusive， 可是我说它是合一就不是化一了，我以 inclusive 之名行 exclusive 排他之实，我自己就在 unity 上面我是自相矛盾的。
那么如果说 OK， 第二点，那它就是 uniformity 了，就是划一的，结果就不是合一了。那么我们就看到这个世界的多元多样当作是视而不见，那这个也是我们的问题。所以好了，那就不是 unity 也不是 uniformity， 可不可以呢？那什么东西都不是，这也就不是我们的终极实在了。那第四个，我们说它又是 uniformity 又是 unity， 它是 and， 可不可以呢？表面上来看它就也出大问题，因为 exclusive 跟 inclusive 它是两个相对反的概念，而且它是两个对立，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看到它有矛盾在那个地方。那我们就问了，难道这四个可能应该在这个地方都列出来了都不对吗？那应该是什么样子呢？我们要回头过来看我们所谓的终极的这一个问题，换句话说，我们一直要放在绝对的概念之下来看，因此其实我们可以把它放在一起，它既然是最大的而且是唯一的，那么我们可以说它是 exclusively inclusive。 为什么可以这么说呢？因为 exclusive 就是没有其他的了，它就是 inclusive。 换句话说，因为它大，大到只有它了，没有其他的，所以呢在大之内它是一个 unity。 这个不光是这样子讲，反者道之动，我们要能够反过来说也能够成立，这才是。所以它是 inclusively exclusive， 换句话说也是同样的一件事情，因为它是 unitingly 或是 unitedly 所有的，而且在它除它之外别无他神，我们在讲的这个问题。所以它本身当然是 uniformity， 可是在里头它又是涵括了所有的一切，所以这两个说法要是能够同时在一起。因此我们老子有一句话说，道是混成的，有物混成，它是统摄多元调和相对而成为那一个一。那这个多元呢，我们最主要已经看到了，就是刚才所谓的 exclusively inclusive 或是 inclusively exclusive， 已经看到了两个因素，但是这两个因素都在一个整体当中，这才是我们要再说的那一个绝对也是终极的实在。接下来我们来看道二，这个二我们刚刚已经说过，那两个面向在老子这里头，大道泛兮其可左右，左右的都是在同一个整体中间，所以这个整体我们在看到这个左右，看到了所谓的相对，我们看到难易长短高下前后，这都是相对的部分。那我们看到了中国的筷子，我们这个筷子，我们看到了，我们用大道泛兮其可左右这个来作为一个说明的时候，筷子有左边跟右边，我们看到蓝色的部分跟黄色的部分。那么我们通常我们可以这么说，右大就左小，这是消长，然后左大就右小，这也是消长。所以呢我们就碰到这一个问题，当我们在这个这一根筷子里头，看起来左右就是一直在纷争当中，那难道我们的世间也是一直在两二元分裂的这个纷争当中吗？那我们还另外在看到的是说，如果在右大左小的情况之下，如果说右大到全部都是右的时候，那么左跑到哪里去了呢？这个时候我们说左在右中，那反过来左全部都是左，大大大，右就越来越小，全部都是左的时候，那右跑到哪里去呢？那个右在左中。所以我们把左右两个字代换成阴阳，我们非常非常的容易理解。然后在这个地方我们再说了，这个本身它还是出了问题，因为如果这一整个线段叫做右，它应该是没有左的，右就是非左，左就是非右，而今天整个叫做右，那么左呢，看起来左在右当中出现，那么右本身是名不符实的，而左本身也失去了它真确的意义在那个地方。所以我们这个是从有限的线段中间来看，那我们要消除像这样子的矛盾的时候呢，我们就需要走到无限，也换句话说才是真正我们所讲的终极实在。
所以在终极实在当中，因为它这个线条是无限的线条，所以就没有所谓的左右消长的问题，它也不会有矛盾，左与右同时存在，动而愈出。所以在左右中间，我们看到了两者之间存在着一种关系，这个关系有两个面向，我们就拿刚刚左与右来讲，第一个面向是是，第二个面向叫做非。左就是左，右就是右，然后左不是右，右不是左，所以是与非的两种面向。至于关系下面，我们看到了我们这个两者它是在两极中间成为一体，所以这个两者它并不是我们常常在教会里头所担心的二元论。在教会担心的二元论是两个非受生的善恶二神，一个善神一个恶神，然后两个势力在相争斗。那我们说不是，因为大到终极，大到绝对只有一个，那我们说那一个绝对的，根据圣多马斯来讲，大家都把它叫做天主。所以是在这个情况之下，在那我们看到了它这两极以及关系这三者中间，我们就看到了相入回护，这是佛教的语言，或是相互寓居。我们拿一个希腊字就叫做 perichoresis， 就讲的是他们三个在中间互相渗透，互相住在其中的问题。那所以我们看看了，刚刚说左右换成阴阳的时候，我们就看到是绝对一体中的相对概念，所以大小也在绝对当中来看。因此我们最后来看我们的重点，就是有无它是东西方形上的一个理解与对话的核心。那我们可不可以用一个方式，用一个建议来看看我们对话的可能呢？既然天主也就是终极实在，道也就是终极实在，那么三位一体的这个概念应该也成为有无相生这个概念里头大家彼此相辅相成的一个因素。我们来首先看一看，那么在传统当中对于三位一体我们是怎么样子解释的。首先有神，神是怎么样子你看不见，但是呢我们还是想办法把它放在一个圈圈里头让我们来了解好了。这个一开始的神呢，我们说它就是父，所以父它生了另外一个，换句话说就是他者，所以生下来的呢这个就叫做子。这个子因为是龙生龙凤生凤的关系，那我们神生出来当然有就是神，所以在父子之间我们有另外共发圣神。所以呢父是 being， 它就是有，因此子也是 being， 那么我们的圣神也是 being。 Piero Coda 神父他是前意大利神学委员会的主席，他写了一篇文章叫做 Lo Spirito Santo Identità come Relazione， 他讲的是圣神他的身份就是关系。所以我们借着这一个，我们现在来看一看，如果说我们今天反过来，我们以道家哲学的思想，我们来看看天主圣神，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看到二的因素在这个中间，而它不是二元论呢？那我们现在就来一起来看一看。首先还是一个神，接下来这个神它生出来，换句话说就是开显了他者，所以就是他神。这个他神与生者是同性同体的，然后呢这个生者与受生者彼此之间他们有一个关系在这个地方，所以这个 relation 他因为与生者与受生者是同性同体的，所以呢这个 relation 有与神同样的性体，因此这一个 relation 我们把它叫做圣神，它是生者与受生者两者之间的关系。也因为有这个关系在这个地方，我们现在回头过来，这一个子他是受生者，从他身上我们看到了那子的反面呢就是非子，换句话说就是父。所以从子这个地方我们看到了所谓的 being 存在，那么反过来呢父在这个地方我们应该看到的是什么呢？也就是这是非子，所以呢就是非 being。 因此从道家哲学的角度，我们可以逻辑的也不矛盾的说，那么父就是 non-being。 在这个 non-being 我们基本上把它讲作是非有，
但是呢，我们常常用一个字来简称的时候呢，可以说它就是无。所以呢，圣父、圣子、圣神三者同性同体 ，consubstantial， 它同为一神，这也就是我们所谓的三位一体的概念。那么，我们把两个放在一起来作为一个比对的时候，我们可能会看得更清楚。在这个地方，我们的左边，我们看到的是传统的思维，因为三者都是 being， 所以他们是共为，也是同为一神，三位一体。右边这个呢，我们就看到了。很清楚的在表现出来的上面只是存在，那么右左边我们也看到，然后呢，因为是在关系当中，我们看到只是存在的时候呢，所以呢，非子的这一位父他就成了 non-being。 这个 non-being 其实还有更多需要来加以探讨跟说明的。第一个，三位一体的三者的神性它是本质同一 consubstantial，所以呢，它这个本质其实就叫做存在。换句话说，这个 non-being 也是在存在整体当中我们来讨论的。所以父的这个 non-being 它不是虚无 nihilism 的非有，而正是有。换句话说，它如果不是原来的这个有，今天它不会因为把自己完全给予他者以后，它变成了这个 non-being。所以这个概念好像是零，零存在不存在呢？零存在啊，可是零的内容是什么呢？什么东西都没有了。我做爸爸的，把我口袋里头所有的钱都给了儿子了，那么我口袋没钱了，儿子的口袋里头有钱，正是表示因为是我给他的。所以呢，这个 non-being 在这个地方，我们从道家哲学的角度可以来理解，它其实它正是有，它是有的来源。所以在我们一些神学家中间，我们说它是超越的有。不过无论如何，也许我们把它简单的说，它就是有，可能是更清楚。而另外还有一个问题，这个关系凸显了两个，就是有跟无当中的 identical， 它们同一性。还有他们的相异性，我们刚才之前已经看过了，三者呈现了各有特色的现象 phenomenal， 所以它这个现象因为是专属于终极实在的，所以这个现象也有它本体的意涵了。在这个时候，甚至于我们可以说 non-being， 我们可以在三位一体中间来讨论，使得我们在讨论天主三位一体的时候，我们也可以跟道家的有无相生以及有生于无，大家一起来共同一起寻找真理。那么我们所以现在说到终极实在的时候，它应该是我们所熟悉的圣父、圣子、圣神三位一体，或是有无相生、有生于无的看起来是二元的东西呢？可是事实上，我们刚才看到了阴跟阳也好，有跟无也好，我可以不讲关系，可是没有关系，阴跟阳就讲不下去。换句话说，必定是在关系当中来讲。也因此，我们看到了阴阳看起来是二元论，可是事实上它有三而一的骨头。因此我们在这个时候，我们就再也不是一翻两瞪眼刚刚说的合一或是化一的这个事情，我们对这个字我们需要改一下，而是圣三与阴阳他们之间的对话。所以这个才是我们需要看到的。因此我们来看到这两种说法，它各有它的正确性跟它的悠长，而且理解上的路径不一样，不需要彼此否定或是偏废任何其一。但是呢，我们一些用词及观念需要在整体的脉络当中厘清，否则就会搞不清楚。那我们也不需要封闭在个别自我的私欲之内而否定了别人，这两者其实是可以相辅相成的。那讲到这个的时候呢，想到了我们的教宗方济各，他也有所谓反者道之动的逆向思考。以前我们在讲宗教交谈的时候，我们在讲说如果一开始就讲到一些观念，大概大家都观念讲不清楚，所以后来就会变成吵架收结了。为了这样子呢，那我们可不可以简单一点，我们就先做一些不要关系到这些思维的实际行动呢？那么就是一些爱德的行动，所以我们一起做一些慈善事业啊等等，大家造成一些合作。
到了我们的这个方济各教中，他回过来问一件事情，他说我们做了这么多年的宗教交谈，然后我们现在知道每一个人不同的宗教都有它的特色跟悠长，我们都需要去欣赏他们，而且我们在这个中间来对话，那难道就是像这样子了吗？我现在知道你是你，我是我，我不是你，你不是我，而且我们都可以一起很好的生活。下一步呢，如果我们不可以一起来做一些慈善事业的话，那我们到底在做些什么呢？所以他反过来来看这件事情了，也因此看起来我们大家的确有更多的宗教交谈，以及更多实际上生活的经验的爱的分享。这个是我在中文的部分，谢谢大家。